今天这部影片，我建议你一定要从头到尾一个字不漏的看完，甚至我建议你把它下载下来反复研读，因为我们现在正站在一个极度危险的财富转折点。如果你手里握着所谓的 AI 概念股，而你却不知道它到底是真金白银的科技领航者，还是只是一个披着 AI 外衣等着割你韭菜的伪装者，那么在接下来的6个月到1年内，你的财富很有可能面临一场毁灭性的空袭。我们都听过那句话，当潮水退去时，你才知道谁在裸泳。但现在的情况比这更糟糕，现在不是潮水退去，而是海啸即将回扑。全球顶尖分析师已经发出最严厉的警告，这场 AI 泡沫一旦破裂，那些没有业绩支撑、财报全是水分的伪 AI 股，股价不是跌20%或30%，而是直接打1折，甚至面临退市。你可能会说，这怎么可能 ？AI 不是未来的大趋势吗？没错 ，AI 确实是趋势，但2000年的互联网难道不是趋势吗？当年全美国、全台湾的投资人都在疯点阅率、疯点卡姆域名，结果呢，思科跌掉了90%，那些卖宠物食品的网站直接倒闭清算。历史不会简单的重复，但它总是压着相同的韵脚。今天的这部影片，我不跟你聊那些虚无缥缈的底层架构和算法理论，我要带你直接翻开财报，揭露那些伪 AI 股用来骗过散户的化妆术。我会具体拆解出5类你必须立刻清仓逃命的危险标的。我们会从业绩增尾、研发投入、内部人交易这3个核心维度，帮你做一次彻底的财富大体检。现在的核心论点非常明确 ，AI 是未来，但不是所有标榜未来的人都能活到明天。我们首先要弄清楚一个逻辑，为什么现在是逃命波？在2023和2024那2年，只要公司的法说会提到 AI 这个词50次，股价就能喷发。那时候市场玩的是想象力，是估值扩张。只要你有故事，资本就给你钱。但到了2025年的现在，市场的游戏规则彻底变了。机构、法人、大户，甚至是聪明的散户，大家都在问同一个问题：钱在哪里？你的 AI 订单在哪里？你的毛利率有没有因为 AI 而提升？还是你只是买了一堆昂贵的显卡放在机房里吃灰，却连一个能赚钱的应用场景都生不出来？我们要定义什么是伪 AI， 这需要4项红色的避雷指标。首先是研发投入与营收的诡异背离。一家真正的 AI 公司，它的研发投入应该是逐年攀升的，因为模型要训练，算力要优化，人才要抢夺。如果你看到一家公司宣称全面转型 AI， 但它的研发费用占营收的比例却低于5%，甚至还在下降，反而行销费用狂增，这就说明它只是在喷漆，它不是在做科技，它是在演科技。第2项指标是 API 包壳商的死亡陷阱。这是在软件业最常见的现象。很多所谓的 AI 新创或软件股，其实根本没有自己的底层模型，他们只是接了大型语言模型的接口，换个用户界面就出来卖钱，这叫套壳。这种公司完全没有护城河，一旦大厂自己推出新功能或者接口涨价，这些公司会瞬间窒息。第3项指标是毛利率的持续萎缩，这非常重要。理论上 ，AI 应该是高毛利的生意。如果一家公司说它接了大量的 AI 服务器订单，但你去看财报，它的毛利率竟然从15%掉到8%，这说明它只是在做代工中的代工，它根本没有议价能力，它只是在帮上游芯片厂打工，赚取微薄的辛苦钱，甚至是在亏本赚吆喝。第4项指标是资本支出的幻象，有些公司为了粉饰太平，会大举借债去买显卡，在资产负债表上，这看起来是资产。但如果这些资产无法转化为经营性现金流，那么这些硬件就会变成逐年折旧的沉重负担。当明年更强性能的芯片出来时，这批老芯片就是一堆废铁。我们要明白，会计准则是艺术，而某些伪 AI 股的财报是魔术。接下来我们要深度解剖这5类必须快逃的伪 AI 股。第1类是夕阳翻红股，也就是老树皮喷新漆的传统硬件商。这类公司通常是传统的服务器组装、机壳或是电源供应商。在 AI 浪潮前，他们是乏人问津的低成长、低本益比股。但自从 AI 爆红后，他们突然宣称自己是 AI 供应链核心。比如某些传统机壳厂，过去10年成长率不到3%，但因为接了一个 AI 服务器的外壳订单，股价在半年内翻了5倍，本益比从10倍炒到60倍。你仔细去看它的利润结构 ，AI 相关产品的贡献不到10%，剩下的90%依然是那些竞争激烈的传统电脑配件。这种公司在市场狂热时是领涨指标，但在市场回归理性时，它的本益比会直接摔回原形。
第二类是套壳软件商，这类公司多见于软件及服务领域，他们会在官网首页写满了 AI 驱动解决方案，比如某些客户管理系统或文书处理工具，宣称集成了 AI 功能能自动写代码，但在财报真相中，这类公司面临获客成本过高且留存率极低的窘境。用户发现直接去付费给顶级大模型得到的服务更好。这类公司的行销费用通常是研发费用的3倍以上，这种被称作 AI 洗白的骗局，正随着大模型能力的平民化而崩解。第三类是边缘运算骗局，这是画饼充饥的空头支票，他们炒作未来所有的冰箱、割草机、路灯都要有 AI 芯片。比如某些2、3线集成电路设计公司每天发新闻稿说研发出了边缘运算芯片且已经送样。但看它的存货周转率和预收账款，你会发现库存堆积如山，根本没有大厂愿意下长单。他们的营收主要来自于政府补助或是关联企业的对倒。我们要记住，真正的 AI 公司在研发显卡，伪 AI 公司在研发怎么卖掉手里的股票。第四类是债务杠杆型，也就是借钱买算力的豪赌客。这类公司主要是算力租赁商，他们本身没有技术研发能力，商业模式就是跟银行借钱发债，去抢购昂贵的芯片，然后租给别人。这是一个极度依赖利差和算力价格的生意。现在算力供给正在增加，租金开始下跌，而他们的利息负担却是硬性的。一旦算力租金跌破平衡点，或者芯片大幅降价，导致手里的资产贬值，这类公司会瞬间触发债务违约。第五类是核心高管套现型，利用利多掩护撤退。这类公司可能真的有一点点 AI 业务，但性质更像是资本运作平台。只要公司一发布跟 AI 相关的重大战略，或者是财报看起来还不错的时候，你去看股权变动记录，公司执行长、财务长或是大股东都在疯狂减持股票。如果 AI 的未来真的那么好，为什么这些最了解公司内幕的人要急着把股票换成现金？现在我们要进入财报里的化妆术拆解。很多散户看财报只看营收翻倍或转亏为盈，这太表面了。在会计师眼里，利润是可以做出来的，但唯有现金流很难造假。我教大家3个步骤穿透这些伪装。第一步是识破应收账款与关联交易的连环计，你要盯紧应收账款的增长速度是否远超营收增长速度。如果一家 AI 软件公司告诉你这个季度营收涨了100%，你别高兴太早。去资产负债表看看，如果它的应收账款涨了200%，这意味着它的货卖出去了，但钱根本没拿回来。在伪 AI 股圈子里，公司甲跟公司乙签一个咨询合同，甲认列营收，股价拉高，但这笔钱乙根本没付。等到明年，公司再以资产减损的名义把这笔钱勾销。第二步是拆解研发支出资本化的利润黑洞。正常情况下，研发费用应该在当期认列为费用，直接扣除利润。但有一种会计魔术叫研发支出资本化，公司会辩称这些研发是为了未来的长期资产，所以要算成资产。这招一出，原本亏损1亿的公司，瞬间能变成盈利5000万。它的净利润好看极了，但你的投资风险却爆表了，因为这些所谓的研发资产在瞬息万变的 AI 领域，可能3个月后就毫无价值。如果一家公司将超过一半的研发支出进行资本化，而它的顶级对手都选择列入费用，那这家公司绝对在粉饰太平。第三步是盯住自由现金流，这是判断一家公司会不会打1折的核心指标。自由现金流等于经营活动现金流减去资本支出。很多伪 AI 股的净利润是正的，但自由现金流却是恐怖的负数，因为他赚到的那点钱全拿去买硬件或盖机房了，甚至还不够，还要疯狂融资。如果一家公司持续3年自由现金流为负，却靠着讲故事来维持股价，一旦流动性收紧，它会因为缺氧而瞬间猝死。净利润是面子，现金流是命根子。没有现金流的 AI 梦，充其量只是高级的庞氏骗局。我们来谈谈历史的教训。现在的 AI 狂热和1999年的互联网泡沫如出一辙。当时的龙头是思科，思科被称作网络世界的建筑师，地位跟今天的领头羊一模一样。所有人都在疯抢思科的设备。2000年3月，思科成为全球市值最高的公司，本益比飙到100倍以上。结果泡沫破裂后，股价从$80跌到$8。思科倒闭了吗？没有。思科业绩烂吗？其实不烂，它只是跌掉了不切实际的幻想。即便是一家伟大的公司，如果你在泡沫顶端买入，你要花20年的时间才能回本。而那些伪互联网股呢？比如著名的宠物网站，
他当初号称要用网络彻底改变产业，广告打遍全国，股价飞上天。结果大家发现，他每卖出一份产品都在亏钱，营收全是靠补贴刷出来的。泡沫一破，他在不到300天内就从上市走向倒闭，股价归零。为什么我说这一次股价会打1折？这是一个简单的数学题。假设一家伪 AI 股现在的每股盈余是1元，市场因为疯狂给它100倍的本益比，股价就是100元。当泡沫破裂，市场发现它只是个套壳商，本益比会从100倍回归到传统产业的15倍，同时伪装的增长消失，每股盈余可能缩水到0.7元，15乘以0.7等于10.5元，从100元跌到10块半，这就是打1折的残酷真相。这不是因为公司消失了，而是因为幻觉消失了。讲了这么多数据、财报和历史，最后我想跟各位聊点真心话。我们为什么会被伪 AI 股套牢？是因为我们笨嘛？不能点开这部影片并看到现在的你，绝对比90%的投资人更聪明。我们被套牢是因为我们恐惧，我们恐惧被时代抛下，恐惧别人靠 AI 一夜暴富，而我们只能原地踏步。我们恐惧自己辛辛苦苦攒下的财富，在通胀和科技革命面前化为乌有。这种恐惧被那些善于操纵资本的人利用了。他们把平庸的工厂包装成未来的救世主，把简单的代码包装成人类的终极智慧，目的只有一个，就是在狂热中把他们手里的废纸换成你手里的血汗钱。这部影片叫紧急空袭警报，但我更希望它是一盏灯。我希望当你下次看到那张涨势凌人、新闻满天飞的 AI 神股时，你能停下来问自己3个问题：他的钱是客户给的，还是投资人给的？它的护城河是技术还是话术？如果 AI 浪潮明天就停止，这家公司还能活下去吗？投资不是一场100米冲刺，投资是一场关于人性、关于诚实的马拉松。真正的财富从来不属于那些追逐幻影的人，而属于那些在迷雾中依然坚持看清真相的人。不要让你的贪婪成为别人收割的镰刀，保护好你的本金。因为当这场 AI 海啸退去后，遍地都是被错杀的珍珠。到那时，手里有现金、眼里有真相的你，才是真正的赢家。现在的市场情绪正处于一个非常微妙的阶段，大型科技公司的资本支出虽然还在增加，但投资回报率的质疑声已经越来越大。如果那些投入了几百亿美元的公司，最终无法在软件端实现盈利规模化，那么整个上游供应链的砍单潮就会像多米诺骨牌一样倒下。到时候首当其冲的就是那些没有核心技术、纯靠组装和套壳生存的伪 AI 公司。我们要学会区分什么是必要的资本开支，什么是盲目的跟风博彩。很多公司的管理层其实并不懂 AI， 他们只是害怕如果不买显卡，股东就会在董事会上质疑他们不作为。这种被动式的采购最终会导致大量的资产减值。当你在财报中看到资产减值损失这一项突然放大时，通常已经来不及了。再来看看那些所谓的 AI 新锐，在硅谷每天都有成百上千个 AI 应用诞生，但其中99%都没有解决真正的痛点。他们只是在做一些有趣但无用的尝试，而资本市场却给了这些尝试极高的溢价。这种溢价是建立在未来一切都会顺利的假设之上的，但现实往往是骨感的，竞争会抹平利润，技术迭代会淘汰先发者。作为一个理性的投资人，你应该更关注那些在 AI 浪潮中能够实实在在降低成本、提高效率，并且拥有数据闭环的公司。数据才是 AI 时代的石油，而不是那些随时可能被更廉价方案取代的算力接口。如果一家公司没有独特的数据来源，它本质上就是在裸奔。在接下来的几个季度里，我们会看到越来越多的业绩见真章，那些能够兑现承诺的公司，股价会继续在震荡中上行。而那些靠 PPT 和法说会吹出来的泡沫，会一个接一个的破灭。我不希望你是那个在派对结束后还留在现场买单的人。投资是一件孤独的事，尤其是在全民狂热的时候，保持冷静。你会看到身边的朋友因为买了某档妖股而在短时间内资产翻倍，你会感到焦虑，你会怀疑自己的坚持。但请记住，那些靠运气赚来的钱，最后往往都会靠实力赔回去。只有建立在深度研究和逻辑支撑上的财富，才是真正属于你的。在台湾和美国的华人投资者其实拥有得天独厚的优势。我们身处全球半导体和软件开发的中心地带，我们有最好的视角去观察产业链的每一次脉动，但优势也往往是盲点。我们太容易被近距离的繁荣所迷惑，而忽视了宏观周期的必然性。
这部影片不仅仅是在讲股票，它是在讲一种思维方式，一种在噪音中筛选信号，在狂热中寻找逻辑的能力。这种能力比任何一个名牌推荐都要值钱。我希望大家能把这部影片分享给那些还在盲目追高、每天盯着 K 线图却不看财报的朋友。你的一个分享，可能真的能帮他们保住辛苦积攒的积蓄。我们要时刻提醒自己，真理的代价很高，但谎言的代价更贵。在投资的世界里，诚实面对数据就是对自己最大的负责。我们要看那些大股东的减持速度，看那些高管的行权价格。如果他们自己都在撤退，你凭什么认为自己能赢过他们？最后，我想说的是 ，AI 确实会改变世界，它会像电力、像互联网一样彻底重塑人类社会，但这需要时间。在真正的范式转移发生前，总是会伴随着巨大的泡沫和欺诈，这是资本主义的规律，也是我们要面对的现实。我们要参与这场变革，但我们要以聪明的方式参与，不要被那些华丽的辞藻所迷惑，回归商业的本质。一家公司能生存下去，归根结底是因为它创造了价值，并且能把这种价值转化为实实在在的现金流。如果脱离了这个本质，再高端的技术也只是空中楼阁。